姐她本是个大忙人儿啊，东家长啊西家短，专帮人解难题儿啊，嫉恶如仇，不计得失，满腔热情提前退休，心不下岗，还得搏几会儿啊。有一个大杂院，住着街坊和四邻儿啊，新朋友旧相识，有事没事串个门儿啊，赵钱孙李鸡毛蒜皮，锅碗儿长盆瓢盆，用我心换你心，人间他有真情儿啊。这位是哟，您就是马大姐吧？啊，我是李二姐的姐姐，人家都叫我李大姐。哦，听说过，听说过，二姐经常提起您，您是她表姐吧？不对，我是她堂姐，比表姐近。我堂妹呀，也经常提起您马大姐，是啊，说您是远近闻名的二百五。热心肠啊，过奖了。您怎么今儿有空过来了？啊，我堂妹呀去深圳做生意了，哦，所以这房子呢就留给我住了。哦，谁让我是她的表堂姐呢？哦，那感情好，这往后啊，哎，等等，堂姐，您跟我们这院儿好像谁有点亲戚关系来着？我想起来了，潘大庆。哎，潘大庆您认识吗？潘大庆太认识了，包了皮我认识他的骨头。哎呦，那感情好，好名儿的干嘛包皮呀？不是，您跟他什么亲戚关系啊？什么关系啊？什么关系都没有，说没有也不全对，以前有，现在没有了。哟，您这亲戚关系怎么还带背来带去的呀？您这怎么不带怎么不带呀？以前一点关系没有啊，后来发生了关系，那再后来又结束了关系。哎呀，跟您实说了吧，潘大庆是我前夫啊。你是他的？哎呦，这个太好了。说呀，他挨我们院儿混了两年多了，我们谁也不知道他到底有没有钱。您两年多了，就是我从认识到结婚，再到离婚，前前后后8年，到现在，我还是不知道他有钱没有。真的？哎呦，你要说他没钱吧，他长得那么胖。哟，出出进进还开小汽车呢。您说的是他那辆都市贝贝吧？那是他一哥们的破烂，破开的拉了腕，爆了轴，实在没法修了，扔垃圾场了。那让这不开眼的潘大庆自己给推回来的。是啊，怪不得一直停那东墙根底下没开过，是吧？不管怎么说，人家也算有车阶级，是吧？可是您说。他要是有钱吧，他成天的蹭吃蹭喝，也没个正经工作，是不是？哎，李大姐，您知不知道他那4亿的工程？什么？都4亿了？不瞒您说，马大姐，我跟他刚认识的时候，
这工程一个亿，我结了婚，这工程就变俩亿了，到我离婚的时候，这工程就变成三亿了。还不知道的还以为我有帮扶运呢，别说，按这速度也该四个亿了，都膨胀了。基佬的战斗队开始战斗。哎，李大姐，您要是住在这儿，这低头不见抬头见的，您就不怕跟对门那潘大庆碰上？我怕谁呀？潘大姐，我跟您说，我李大姐，我怕过谁呀？我，你说是肩并肩滚钉板儿，还是手拉手下油锅？姑奶奶我，我来了。人家都等急了。这位是甭介绍，您父亲吧，李大爷好。父亲谁父亲呢？这是人家的男朋友。哟，真对不起对不起，你看那什么男朋友好。他姓田，您就叫他老田吧。啊，来来来，老来。见过你王大姐。嗯，马大姐好。哟，您甭客气甭客气，您叫小马都成。还愣着干什么呀？还不赶紧把葱包了馅儿和上，一点眼气。笨死你呀。你们聊。真的潘大庆前妻搬咱们楼住来了，你可以好戏看了。嗯，不光他前妻，他前妻啊还有一爸，他有一个男朋友，长得跟他爸爸似的。哎呦，吃上了。哟，哎呦，马大姐，不是我批评你啊，就说我王大哥不在。啊，您也不能老吃素啊！您不是不知道我爱家妹子爱吃口红烧肉吗？谁爱吃肉啊？我才不爱吃呢，人家正减肥呢。不是我说你爱家妹子，减什么肥？你看我，就是因为看到了你，才坚定了我减肥的决心。要不然前景堪忧，后果可怕呀。成，既然你决心已定，那我就用实际行动支持支持你。这些都不吃了吧，那我都包圆了。马庆兄弟，不是我说你，你这蹭吃蹭喝的毛病该改改了。成成成成，我吃完这顿就改。其实我也是多余，要改你早不就改了。你也不知道，我全都知道了。大庆兄弟，你呀，打没结婚起，你就算了，我不说了。没关系，没关系，您说吧。我告诉你，今儿我算了，不说。什么毛病这是？平时您挺痛快的，今儿怎么吞吞吐吐的？那我可说了啊，今天我认识了一个人。哎、这有什么新鲜的？您今天认识一头猪，那才新鲜呢。我今儿认识这猪，我认识猪干嘛呀？人还不是一般的人。哎，甭管一般不一般，跟我没关系。谁说的？就跟你关系最大，他就是。反正你们也能够碰上，还是让你们在自然环境里相遇吧。什么还自然环境？野兽啊？谁呀、啊？弄得这么神神秘秘的？他就是。算了，我马大姐可不是那种搬弄是非的人，还是让你们低头不见抬头见着吧。不行，你必须马上告诉我。本来我还不想知道，因为是脑袋我还真难受。哎呀妈，您累不累呀、啊？潘叔叔，还我告诉你吧，其实啊，这个人对于您来说也不是外人。哎，他巧了，就是您内人，搬咱们楼住来了。什么意思？哎呀，就是那李大姐搬你对门住去了。哎，就是那李谁？哎呀，就是你前妻。
李二姐她表姐。哇！这什么公司？她没出事。哎，人呢？哟，大家姑娘，你怎么了你？哎呦，看出来了，我潘叔叔这是旧情难忘，激动的。这是旧病复发给吓的，不行，找地方躲躲。躲不过初一，躲不过十五啊！搬家，你至于的吗？我看人那李大姐挺通情达理的。她通情达理，我这么跟您说吧，大姐。您认识他这倒霉的李二姐吧？嗯，那简直就是一匹胡搅蛮缠的大叫驴吧？跟他表姐一比，那他简直就是一只温柔的小绵羊。照你的意思，你前妻整个就一母老虎啊！你怎么知道他小名啊？还真叫母老虎啊！那您想当年犯的什么病啊？怎么把一头母老虎给娶回家来了？命运呐、啊，你不公平啊！要不怎么说？好汉无好妻，赖汉娶花枝，这就是我们成功男人的悲剧呀、啊！好合好离，你们俩人现在不都过挺好的吗？大家兄弟，你别吃醋，人家李大姐现在又有男朋友啦！什么？吃醋？你想什么呢？我就剩下吃惊了，谁能看上她呀？瞎子吧，人家老田，人家长得你眼不瞎，嘴不斜，走路一点都不瘸，正常人。明白了，身上没什么残疾，脑子有问题，就是不正常。胡说，咱这一面就管我叫大姐，正常着呢。那就更不正常了，不傻不黏的，谁能看上他呀？不是，我是说，除了我。这个世界上还能有第二个像我一样勇于做出自我牺牲为广大的男同志谋幸福的吗？吹呢？不是我吹呀，爱家妹子，就这么跟你说吧，当年我娶她就相当于董存瑞炸碉堡，赶紧堵枪眼，我用海南金马，正是因为你呀做出了自我牺牲，才使广大的男同志面遭于痛苦和折磨，才过上了新生活呀、啊！我容易吗？什么？你就痛苦折磨？他到哪把你怎么着了？他，跟你一两句说不清楚，我得找地方躲躲。我要碰上他，我可就没活路了。谁呀、啊？我，李大姐。什么来什么呀，八大姐，请你来开门。我不开门，我怎么说呀？您就说您不在。我不在，我不在，我怎么说话呀？马大姐，我包的包子刚出笼的，我说给您送两个尝尝。不吃不吃不吃，就说不吃。不吃。不行，马大姐，您开开门。哎呀。俗话说，伸手不打笑脸人。人家李大姐好心好意的给我送包子，我怎么能不开门？你起来，我得开门，我得开门。兰大姐，您开开门啊！你找地儿躲躲。我这身子骨往哪儿躲呀？早知道今天把这肥减下来呀。那你哎，潘叔叔，你胡躲躲，快快躲！对，千万别让他进来啊！兰大姐，哎。您夸奖哦，对了，你还没来过我们这儿呢，可不，头回来。哟，您这还一间呢，这什么样啊？这样的结构哈、啊，跟我们家的一样不一样啊？您自个儿进去看看不就行了、哎？那可不行。啊，我是说这个，哎呀，这个里边跟外边一样，又脏又乱，没什么好看的，实在是不可能。就冲您马大姐这么一利索人儿啊，这外屋都收拾这么好，那里屋不定得多好呢。哪儿啊？你瞅瞅那儿他那边。哎呀，哎呀，你马大姐，干嘛老这么拦着我呀？是不是不欢迎我呀？不可能，没有，你们看我这不往屋里让您呢吗？这让了，这让您。你看看
我说什么来着？这里屋比外屋好多了吧？这还躺一人，谁呀、啊？他，甭问，准是我姐夫，王八。这么老王吗？哦，对，这是我们家老王，叫姐夫也行。哎呦，你瞅我姐夫这身量，一看就知道是个有福之人。哎呀，又高又壮，又占地方。哎，我瞅着这形体，他还像一人。哎，像谁来着？哎呀，就在嘴边上。哎呦，想不起来呀！想不起来，不想了。咱外屋坐去，外屋坐去啊！哎，马大姐，啊，我姐夫怎么抖成这样？他吓唬我！吓唬你？怎么了？你爸爸吓我干嘛去来着？他下午他病了，发烧，他冷，是不是发抖？没事，你让他哆嗦去吧。哎，你这女儿对你爸怎么这样啊？马大姐，我看咱姐夫病得可不轻啊，他怎么了？先送医院，实在不行再送火葬场。不用。哦，要是我王大哥自个儿说，哎。这声儿怎么听着有点熟，像谁来着？哎呦喂，就在嘴边上。嘴边上，想不起来，不想了。想起来了，就像我那死不了挨千刀的前夫潘大庆。可不就是啊，就像潘大庆是吗？哎呦，人家都说呀，我们老王啊跟潘大庆简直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都别提多像啦。真的？既然我王大哥的病啊，那我就先回去了。哎，您不再坐会儿了？那您要是留我，我就再坐会儿。这钱啊，哟，这怎么回事啊？妈，您瞧，把我潘叔，把我爸给急，高兴的是吧？我王大哥也乐意让我留下，那我就不走了。妈，妈，我潘，我爸他怎么不动活了？他睡着了吧？睡着了。哎呦，那我就先回去了。哎，串门。行，您不在，别再坐会儿了。我不送您了。潘叔叔，他走了，给他起来吧。妈，哎呦，赶紧看看，潘叔叔是不是死了？别瞎说，大庆兄弟，起来吧，他真的走了啊！去。哎呦，起来喽！真死了！镇静，不要慌。从临床的症状上来看，这属于突发性的休克，所以说就是晕倒了。哦，那您不是学过紧急救护吗？您赶紧救救他吧！快！哎呦，不行了，这我不知道这属于是哪种休克啊？那到底是属于这个蒙在被子里边是缺氧窒息性的休克呢，还是让李大姐给吓的歇斯底里性的休克呢？马大姐，妈，在吗？谁呀？李大姐啊，没在。哎呀，马大姐，我是来跟您告别的。啊，还真要搬走啊？那你搬哪儿去啊？没找着地儿呢，先住大街上吧。四海为家，我到处流浪。你就别说那么惨，我听了受不了。咱不搬不成吗？不行啊，我那前妻外号母老虎啊。您想，谁愿意跟一大老虎住对门？万一哪天碰上了，
不是个小糊涂啥都剩不下。你说的也太邪乎了吧，是不是？这外号八成是你给起的。我哪敢呢，这都是广大的有正义感的街坊四邻都这么亲切的称呼的。怎么我看着挺和蔼可亲，还挺会来事的。嗯，哪在外人面前装的，关上门就不是他了。反正他对我还挺客气的，说明他更狡诈。我看他也没把你怎么样。您哪看得出来，都在这儿呢，心灵的创伤。我告诉您，就因为他，我一度对女人失去了兴趣。哎呦，老田师傅，这大庆兄弟，老田师傅，我介绍一下啊，这怎么介绍呢？这个，对，就甭介绍了，反正我也要搬走了，我接着跟您说啊，这您这他呀，性格粗暴，哎呀，喜怒无常，你看脸变得比那穿越人还快。大庆兄弟，大庆兄弟，我说你们在说谁呢？我老婆啊，不对，确切的说是我以前的老婆。我怎么听着像说我老婆呢？不对，确切的说，是我以后的老婆。你比我强，起码你美不滋儿的，啊，你准备跟她结婚吗？嗯，我美什么美呀？我是因为怕她，是她把我逼的。是这样啊？那我作为过来人，我得劝劝你。我跟你说，这种女人你别这么接，你跟她接，你还不是跟一大老虎接呢？我跟你说，接了你就后悔，后悔你就晚了，晚了你。潘总，老没见，您可好啊？嗯，哎呦妈呀，老虎来了！什么？老虎？说谁呢？啊！你们又在老娘背后，你们又说我什么呢？你们说！我说什么呀？我说，你都离婚了，我还怕你什么劲儿啊？算是逃出虎口了，你呀，替广大的男同志扛着吧。我拼什么我呀？我还没跟你结呢，啊，我怕你什么劲儿我呀？啊，趁我还没有入虎口，我也别替广大男同志扛着了我呀。滚！都给我滚！给我回来！留下我一个人，算怎么回事儿啊？谁不愿活得实在一点，要是太自私就会人见人烦。既然自己是一个社会单元，再大的事儿都得管一管。你拍一我拍一，小孩少打游戏机。你拍二我拍二，废物装进垃圾袋。你拍三我拍三，假冒伪劣一锅端。你拍四我拍四，足球出现是头一次。你拍五我拍五，胡同是抓贼两头堵。你拍六我拍六，你可千万别买注水肉。你拍七我拍七，上网得学计算机。你拍八我拍八，召开奥运在咱家。你拍九我拍九，先上户口再养狗。你拍十我拍十，发挥余热还不迟。社会正在进步，眼光得远，自己个儿的牢骚也没接得完。别人的事儿再烦都把他当个事儿办。别说你忙你没时间。